刚刚吃完早饭。昨晚雨下的好晚，下到12点，然后雨停了，太累了，被折腾了一个晚上，一直风一直吹，然后把盆烧了。我早上起来又把它那个放平一点，因为太阳晒一点，但我要弄起来不会有水。看一下，晨阳，你为什么要戴袖套啊？我跟你说，这个地方蚊子咬人不偿命啊，太痛了，我咬一天我就怕了。然后我昨天去网上买了3件宝，一个是喷的，一个是涂的，还有一个是点的。把你的裤子撩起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哦，不能，有那个密集恐惧症的人不能看的。看一下嘛。所以我们今天都穿长袖长裤了。哇塞！这个只是一条腿哦，一个面积哦，还没有算这个面积哦，还没往后穿，还没算这个面积。哇，太恶心了。对啊。另外一条腿也是这样子的。也这样子，手臂也是这样子的，咬了一天就趴了。所以我们今天都是长袖长裤了，再也不敢穿短裤了。这个蚊子咬人太痛了，很痛很痛，咬完很痒很痒，而且睡不着觉那种感觉。嗯。半夜睡不着觉那种。我觉得我都中毒了。这边下雨还有风呢，我跟你说。趁现在天气也不怎么热。不要灯踩了。嗯。你要怎么打？就像第一次那个刚刚说的那么大吗？跟这个连起来。连起来就这个过去啊。啊？连起来这个过去。不是杆子，树杆子在这边吗？可以，直接从这个位置。要是我王八蛋，别踩喽，都是灯哦。灯不能把它先收一收吗？可以收起来，把它靠那边去，靠它座位上去，对，慢一点，可以了，这样可以了，那边不会踩到吧？好了是吧？有太阳吗？只有一条缝。太阳现在有点弱，只能那你看只有一条到这儿，基本上不那么晒。可以了吗？把那弄掉，线弄掉。好。我又中招了，就给你趴了个棚，你看，我都已经裹成这样了，只有这一节露出来。看见了，看见了。看吧，还有这边还有手，你看也一个包，还有这边也是的。算了吧，没事。痒死了。刚才涂那个。看我的手，这是前2天咬的，这是前2天咬的。你看到没？这是前几天咬的，那天穿了一个短袖，跟中毒了一样的。手你看，3天了，长脓泡了的。行，我也受不了，你等我一下。你看长了一个疙瘩了又。赶快去弄吧。哦，哦，疯了我要。去。都裹成这样子，就一个缝，没想到都被它
我们决定现在2点半了，我们决定出去吃。本来平常不都是在外面活动的，可是这2天不是，你看这腿被咬惨了，陈阳比我还惨，我是他 N 倍。手跟腿全部都这样子，所以最近中午我们都开始穿长裤了，然后不敢出去。白天啊，一点一点的那个小蚊子啊，就是特别多，所以我们这2天都在车里。出去煮个饭，吃个饭，然后手不会被咬烂，所以我们今天决定出去吃。眉山黑龙滩的鱼是很好吃的。是吗？对啊。我们上面看的那家，我觉得还行，可以在那对边。要去镇上，要从这骑摩托车从这个镇上很久才能出去。走出去。如果没有摩托车的话，我想想我们走路是走不出去的。不有小车吗？嗯。走。走吧，去吃鱼去。走喽！有点真受不了，都疯了。2斤半。这条有2斤半。兔子是168一只，我们点了半只兔子，然后这里是2斤半的鱼，一条鱼，上来了第1份菜。就是你们刚刚看到的那一只可爱的兔兔。怎样？好不好吃？可以，很好吃。辣不辣？辣。这个肉应该很嫩吧？对。这多少钱？88。半只。你知道有一句话吗？我知道啊。哪一句？没有一个活的兔子早出4川。接着点。是吧？对，没有一只兔子能活着走出4川。帽子。好大一份啊！先吃鱼吧，好不好？这个不吃饭可以当鱼。当鱼上来。哇，这么大！哇，这么大一份，长着放吧。哎，不是，就那样子放。哇，壳壳鱼也是家常，盘子也太长了吧！这鱼本贵，我觉得。138一斤。
还小只呢。它说没怎么刺，没有什么刺，鸭脖刺。哇，刺真多，真的。可以吃，还不错，试试。你知道哪里鱼最难吃吗？哪里？新疆我们去过一个地方，想要去吃虾，没有吃，吃了个什么鱼吧？狗鱼。狗鱼最难吃，不就？都硬邦邦的。这么可爱，却被人端上了餐桌，四川人太惨了。好吃。那员工那么可爱，为什么老板老是压榨他们？对，员工也很可爱，老板为什么老是压榨他们？对，老板不可爱。对。那他们说吃兔子的人不可爱。是。好吃，很嫩。那么多的。这鱼真的不错。这条鱼吃完了，然后还好，刺不多哈。还行，你能解得出来。不是我想象那么多，就大刺，都是像陈阳面前那样的刺。然后这个兔子肉根本吃不了，打包带走，就吃了一条鱼。多少钱？帮我算一下。等于说我们2个人点一个2斤半的鱼就够了，兔子肉多余的，反正也吃。打包回去，明天中午搞点米饭。437，然后430。好，帮忙打包吧。没有，只少一点而已，多一点。走了。吃完饭来逛个超市。你买啥知道吗？买了耙耙干跟榴莲。这边榴莲还不错，蛮好的。对。我看这榴莲是我们在云南吃的那种。对。40块1斤。品相蛮好看的。金整都要30-40，有些地方。啊？哎，没给你写好。这是榴莲。这么大？多少钱来着？100、170，还可以，还没熟呢。练结束了，我今天练了1个小时的瑜伽，陈阳是旁边的器械1个小时。我觉得有一个有健身房的营地实在是太幸福了，太舒服了。我要减肥，我要减肥，我要减肥，我要减10斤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腿。有没有像中毒了？全都是痒死我了。还有这边也是，好肥好粗啊。